每双鞋呢，这里都有个边条啊，这里有个尖头，然后我们从这里开始起针，把鞋底反过来之后，第一针我们这个线起针啊，从背面抓过去，从这个边条里面啊，扎到这个针脚也把它穿过来，这个尾巴可以留一点线头啊，穿好之后，然后把这个鞋底反过来，反过来之后我们这对着看对到哪个针眼，然后第一针的时候我们往前面走两针，从面上往底下扎，往前走两针，这样就是成为一个线条的。然后第二针的时候把这个线把它带上面上来，第二针的时候我们就往后面推两针，也是从面上往底下扎，从这里扎下去，扎好之后，然后第三针的时候，这样的话就成为一个交叉型的啊。然后第三针的时候我们从这个啊，从往前面走针的那条线，从这里咱们把它穿过来，这穿好之后啊，然后第四针的时候我们往前面走一针就好了啊，也是一样的，从面上往底下扎。这第四针，第四针这样弄好，然后把这个线带上来，第五针的时候我们再往后面推两针，往后面推两针啊，从这面上往底下扎下去，这样就扎好了啊。往后面推，然后第六针的时候再挑一下往前面走针的这条线，把它挑出来，这样把它挑出来，挑好之后，这样的话我们这个起针就起好了。然后第二轮的话就是后面就循环的走针就可以了，往前面走一针，然后这里啊再往后面这样循环的走针，往前面走一针啊，从面上往底下扎，扎好之后，然后把这个线再带上来，带好了之后，然后嘛再往后面推两针，往后面推两针啊，都是从面上往底下扎，推好针之后再挑一下这条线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后面的话都是这样循环的走针啊，这样循环的走针完之后啊，我们这个线马上就完了。完了的话我们看一下怎么收针，怎么接线啊，我们从这个后面推上去，推两针过去，然后再挑一下这条线，把它挑出来，调好了之后的话我们再往前面走一针，往前面走一针啊，往后面走一针之后成为这种形状，然后收针的时候我们在背面收针就可以了，从这个边条里面把它扎过去啊，穿过来之后，然后我们这个位置从哪里收针的啊，我们就从哪里接线就可以了，然后我们再从这个位置把它接回去，再扎到这个孔，从这里出来，在后面嘛，我们可以留一点这个线头的啊，然后用手摁着这里，把它反过来，这条线还是把它带到面上来啊。我们收针的时候往前面走了一针，然后我们这个接线的时候，我们就跟着往后面推两针就行了。也是一样的，从面上往底下扎过去，这样扎好的之后，然后把这条线挑出来，把往前面走针的这条线挑上来，挑上来之后，这个线就往前面拉，往左边拉。这样再把手按在底下，然后再正常的往前走针就好了。这样我们这个接线的话就这样子接就可以了，以后每做完一条线啊都是这样去接线就行了。你看一下怎么收针，这个把这一针挑出来之后，我们还有一针啊，还有一针的时候照样的往前面把它绣起来，往前面走针啊，往前面扎一针，扎好之后把它带上来，再往后面推，推了之后再挑出来这条线，这是最后一针啊，这样这个边的话就是这样完成的。然后看一下怎么收针，收针的话是最旁边这里有一个圈口的啊，然后我们怎么把这个圈口把它连起来，我们看到这条线没有，往前面这里，然后我们把这条线把这个针从这里面穿过去，穿了之后把它线拉过来，然后把它拉一下，把它拉平整啊，这样的话这个就没有圈口了，就平起来了，之后把这个手按到这里，把这个线直接带到面上，这样子啊，就这样弄起来，然后我们从背面往前面扎，扎到这个位置打把它打个结，我们可以扎一点这个边条啊，边条这样扎过去扎一点，这样可以助力一下，然后这样把它打个结就好了。这样我们这个尖头我们就接好了，斜的这个边，然后这个线呢，长线的话，然后从这里啊，从底下把扎到这个边条里面的，从这个边条里面扎过来。然后把这个线从这个里，从这里把它扎到这个边条里面去，这样子就好了。最后我们把剪刀
用挨着这个线，把这个剪头，把它线头剪掉就好了。这样我们这个鞋垫边啊，就这样完成了啊。